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集嘅两分钟音乐教学短片，我系 Bernard。我今日想同大家示范一下点样去用一 chord、四 chord 同埋六 chord 去帮一条简单嘅旋律嚟到配和声。有啲好好听嘅音乐，佢本身已经有一条非常之优美嘅旋律啦，喺呢情况系比较容易配 chord 嘅。但系都有啲时候个旋律好似呢一条咁，好简单同埋好单调，咁样就好需要借助和声嘅变化嚟到为音乐嚟去加添色彩啦。整条旋律基本上只是用到三个音 C、D 和 E 构成的。我就尝试为它加上一个非常老土的和声进程 ,1645 chord, 即是 C major, A minor, F major 和 G major chord。其实在和声编配上，这四个 chord 的次序不是一定要1645的，除了最后那个小节，因为旋律是个 D 音，你只能够配上五 chord 之外，前面三个小节的 chord 其实你可以随意调乱。可能你会惊讶为什么可以这样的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这里的164 chord 即是 C major、A minor 和 F major chord， 它们都有很多的共同音的。可以试下找首自己懂的歌，将他们的一 chord、四 chord 和六 chord 调乱来用下，相信会带给你一些小惊喜。我们会在下一集继续讲其他改编和翻新音乐的技巧。如果你想得到你也可以玩爵士乐这本电子书的话，你现在可以上这个网站登记成为免费会员，就可以得到这本书了。如果你不想错过我最新的 video 的话，记得按下面的订阅键和 like 我的 video。下次见啦，拜拜。